是 Sammy。Sammy， 我记得我们上次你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的时候，就有聊到说可以写一本餐饮管理的书，可是没有想到很快你真的就写出来嘞，《餐饮大师的管理学》。对。对，很幸运有个出版社给几个机会我。我还以为 Sammy 会先出的是台湾知美摄影集，拍的好美。如果听众朋友记得的话，那个时候 Sammy 给了我们超级美食家好几张照片，听众朋友都一直一直给他按赞。好，我们今天呢让 Sammy 好好的介绍他自己，也让大家知道为什么 Sammy 有资格称为餐饮大师。可以写管理学 ，Sammy。对，其实是去盘顺给我的名句。我自己也觉得我只是一个饭店的员工，只是在这边这几个行业做的比较久一点。可是你入行多久了呢 ，Sammy？ 其实超过28年了。28年，可以先介绍一下 Sammy 你的学历吗？你是科班的吗？还是不是呢？其实我是从这个最基本的员工开始，一个服务员，一个餐厅的服务员。那当然我要去大学学这个餐厅的管理。哦，所以你在香港吗？对。香港有什么学校可以学餐旅管理？香港的大学没有台湾那么多。真的是可以学餐饮管理的只有大概3家4家。哦，哎，可是问题是，香港的餐的饭店、酒店、餐厅这么繁荣，哎，也是，有部分的员工当年是从其他国家来了，另外来说，因为我们从不同国家来的客人呢，饭店的集团也有在开香港开店，所以我们跟不同饮食的客人提供这个服务机会比较多。哦，所以香港等于是香港这个市场的关系啦，在香港更可以碰到从世界各地四面八方来的不同国籍还有不同需求的客人， 对不对？也是，他们的消费，比较台湾当然是高一点，从外国来的客人也是比较多一点，所以我们学到不同的东西，还有是做不同的，比方说洗手的厨师的推广，机会也是比较多。所以 Sammy 你是从香港政科班毕业之后，然后就很顺利去了酒店工作了吗？对，其实我第一份工作就是在这个文华东方香港做这个爬房 grill room 的服务员。爬房是什么？大家听听看，爬是一个提手边在一个爬8888，对对对，12345678的8。对。所以等于是 Sammy 你是厨师吗？我不是，我是在哪个餐厅做服务员。所以你一开始你进到了酒店，所以之前都没有实习的经验吗？没有，其实在学校毕业之后第一个工作就是怎么样。你怎么那么乖呢 Sammy？ 听起来没有在年轻的时候到处玩耍，你等于是书读的好好的，毕业之后就按照了正常的方式进到了文华东方酒店，对不对？也是，年轻的时候没有这个概念，就是毕业之后我学管理，这个饭店的管理，然后就找差不多的饮食的工作，我只是找两个工作，一个就是做这个半岛，一个就是文华。等一下，我想要知道一下 Sammy， 你是因为成绩很好吗？你怎么只丢两个在香港最好的酒店？你怎么都没有丢什么雍记啊，也没有丢粥粉面饭啊？为什么？是因为你读的学校很好，还是你的成绩很好，还是有很多老师推荐你呢？也不是，其实那时候20多年前呢，饭店找人不容易，其实我们没有感觉。应该是我们选工作有一点哦，你说在香港也是这样子吗？20多年前是。20多年前，即使是半岛，即使是文华东方酒店，像这样这么高档，我只是很简单的想，又找一个工作，先找一个名牌。找一个工作先找一个名牌，对，这是一个概念，对不对？对。好，那 Sammy， 我想知道你去了文华东方酒店，他们把你丢进了牛排馆。我们的讲法就是牛排馆，对不对？对，爬房就叫做牛排馆。Okay. 你领多少钱？27年 ，OK， 20多年前，30年了嘛？我记得是
大概港币四千多。港币七千多？四千多，那就是一万八了台币。十多年前，可是你没有经验啊，对不对？对，你等于是一个初生之犊，初出茅庐，是，这算多对不对？香港的不算多，因为你们的消费水准比我们高，对，是比较高。我来到台湾，现在香港最少跟台湾比较是一个 double。嗯，没有错，是一个 double。我记得我三十多年前刚入行，在自由时报，他给我的实习，就比如说他给我的试用薪水是18K，等到我正式之后升为24K。可是我很快在半年之内，我的薪水直接加了10000多，因为我的表现很好。我相信在酒店应该也是这样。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好的。哦，所以等于是你就这样，就是这样子慢慢就直接就进去了吗？对。名牌，哎，我都没有想到选一个工作要先选一个名牌。先选一个名牌很有用啊。好，来。其实我跟其他人分享也是。因为我们都觉得我们的资历不够，要在杂牌先混一下，才要去名牌，不一样的。不一样。来。好，第二段6分钟哦。好，来，三二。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很高兴再度邀请到文华东方酒店，台北文华东方酒店的餐饮总监 Sammy 吴志明来跟我们聊聊他最近在四块鱼所出版的这本书。这本书如果家里有听众朋友，家里有人在做餐饮的，其实都可以买来看看，因为在台湾很少有人出这样子的书。一方面呢，是因为好像没有一个够分量的人可以写这样子的书，还有就是呢，在台湾呢，大家都把这些经验值收起来，没有大方分享，所以大家可以去四块鱼找这一本《餐饮大师的管理学》。我们今天就邀请 Sammy 来跟我们大家聊天哦。所以等于是一开始入行的时候要选一个名牌。对，这个很重要，这是我自己想的。对啊，可是进到了文华东方其实不难，对不对？不难，哪个年代是不难。嗯，当然我们自己就学这个饭店管理。嗯，香港的学饭店管理的学校也不多，所以就只有三家嘛。对，那时候我还没有在一个大学，其实是一个我们是工业的学校。哦，你还不是大学生，你还不是专科，对，这是专科，专科，对，可是很抢手，对不对？也是抢手，那当然哪个专科也是比较专门的，不同台湾的故事，所以还是他们是欢迎我们进去的。嗯哼，那可是问题是 ，Sammy， 你进到了这个文华东方酒店的爬房，就是牛排馆，学校教你的好用吗？有用，当然。其实我在学校学的东西以外，每个星期其实那两年，我一个星期应该去不同的饭店做这个 part time， 就最少3片4片。所以去在文华东方酒店还去别的地方？不是，我说没有毕业之前。哦，哈哈。就学校的时候。在学校的时候。对。哦，所以你本来在学校的时候。学校人的时候，晚上就去不同的饭店做这个宴位的。父母员是主动的吗？还是学生？还是学校规定你的？学校没有规定，可是大概同学有一部分同学是蛮喜欢去不同的饭店去看看啊，哪个场地是怎么样，哪个宴位是怎么样。嗯哼。还有我们还有找一些零钱嘛。可是这个算是主动式，对不对？也是主动。一方面赚一点钱，一方面看看我以后毕业了我要去哪里工作。其实大家明白这个行业不同其他，经验是蛮重要的。嗯。还有是一个准备，因为你毕业之后，你找哪一家饭店？嗯。你要看到哪个饭店的员工的饭堂比较好。他的意思是饭店的管理比较好，在哪里去哪个也有一个参考。他的意思是哪一个饭店的员工餐比较好，对不对？对啊，比较好吃。还有比较啊，大家。真的很好，那没有看是哪一个饭店的妹妹比较漂亮。也有一个部分。也有一个部分。好了，那我直接了当问 Sammy 了。因为 Sammy 你讲说，为了出这一本餐饮大师的管理学，已经去了台湾好几所学校去演讲。对。对不对？也是。台湾的学生有像你以前年轻的时候那么主动出击吗？
就你自己观察，你来到了台北的文华东方酒店，比如说在宴会厅里面，你们其实也用了很多 part time。对，对不对？这种学生还在就学的学生，可你那个时候有什么不一样吗？我觉得，当然现在我来看，他们是比较害羞，只有听，害羞，挺好，害羞。那另外来说，我觉得本来是这个社长很有意思，他觉得蛮多的学校在台湾是大学也30家了，差不多是这个。我记得偷偷加起来有100多家了嘛，我记得有。还有高学啊，还有其他。对，还有高中。对啊，他们觉得毕业之后怎么发展自己？这是其中一个最大的疑问。所以他就觉得，哎，如果有几个人去这本书，那可以做一个参考。我分享我的经验以外，我跟他们分享去，只有又看得宽一点，不要看自己，看得宽一点，不要只有看自己。哦，所以这本书是因为有蛮多大学，对，他们有向你提出，就哦，看到你的经历，看到你的经验，希望你能够分享，所以才会有这本书出来，对不对？对啊，其中比方说有一个经验是我去，应该是台中，台中我问老师有没有很好的饭店啊，那些餐厅平台，当然有一点，他就说一般的学生他不想离开家人，就在台中，就在台中发展。可是如果台中还没有一个最 international 的饭店，你还可以想我在离开香港，我去台湾，我去其他，有时候好像台湾还有一些趋势，他是有离开台湾，一段时间，比方说张振成陈南旭，成功的，对啊，大家现在看到台面上成功的这些厨师了，都是远赴家乡，对，立定志向，我觉得是立定志向的想法。对啊，如果你自己想在我自己在台中发展，那个平台可能你是本来很厉害，可以再高一点的，可是没有这个平台，你就自己想来来去去还是在哪台中哪几家饭店。我们要先休息一下，我觉得Sammy现在讲到了重点的核心，就是野心这件事，还有你设定的理想有多高。而且我自己会认为越年轻应该野心就要越大，如果一开始毕业就想要在住家附近找一个地方糊口饭吃的话，基本上来讲我想这也不像年轻人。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年轻人应该都是想跑越远越好啊，怎么会想要住家附近呢？对不对？要立定一个目标啊。那不是学生，那是他们的老师说的。真的？最后他，我问他，老师讲的。老师说啊，台中的人其实他传统来说不想离开家人太远。怎么会这样子呢？好了，我想离开，可是我爸不让我离开。不行啦，可是是我爸不行，我的志愿表被他拿去填。我以前都会讲说，大家一定要立很大的一个志愿，那即使这个志愿看起来很傻，比如说你今天我举例好了，我来讲我的故事。没有，我的志愿表被我爸拿去填，他只能让我在家里附近念大学，然后所以我才大学自己跑来中广打工。对呀、啊，因为他帮我填，可是商学院啊，都是商学院啊，说要立定一个目标。对，即使这个目标你进到这个目标，觉得我很傻。所以后来我是自己，我自己投到中广，我爸是因为中广这个扛棒够大，他就觉得好，他是觉得我是打工而已，可是到中广这个牌子够大，他就觉得 OK 是好的，所以他也拿了一个名牌，对啊。可是我以前不是，我以前入行的时候，因为以前我入行的时候自由时报很小，我都觉得我要先培养我好自己，我才要去一个名牌，所以这个观念其实一开始就是错的。有可能跟是因为你自己 ready, 跟人的个性有关，你 ready 好，对不对？好来，也是，对啊，后半三段哦，好来，三二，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邀请到的是台北文华东方酒店的餐饮总监 Sammy 巫志明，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跟大家分享餐饮大师的管理学。这一本书是由四块玉出版社所出版的。听众朋友刚刚可以听到，他就是因为在台湾接触了台湾的一些学生，还有一些员工，还有接触了一些学校的老师，所以呢 Sammy 呢愿意把他毕生的经验，不能讲毕生了，他现在还在巅峰上，他现在还在巅峰上哈，就把他现在 走了三分之一20多年这样子一路走来所看到的这个管理，有关于餐饮的管理，要透过这本书跟大家分享。刚刚其实在跟 Sammy 聊天的时候，我就想到了一件事，
我想到的是我在年轻的时候就立定志向想要做记者，我发现现在年轻人应该都没有立定志向这件事，对不对？对，而且我立定志向那个时候就想要进中时跟联合，可是我那时候觉得自己比较逊，所以我就先进自由磨练。明白，你知道？对啊，即使之后呢，我进到了我自己理想中，我自己认为的理想中媒体，一路走来觉得自己有一点傻，好，然后甚至于进到这个媒体也不是我想象中，好，想象我觉得应该都会有一些出路，可是我觉得这个过程是过瘾的，这个过程是代表一个年轻人。他有野心，有冲劲，好，有一个傻劲。我觉得年轻最大的本钱就是这样啊。如果年轻人，就已经像老人家一样，我觉得这有一点可惜，对不对 ，Sammy？ 是不是？这是一个部分，对。那野心，另外一个部分是，就是他们想的太多，想的太多是，我现在饭店也是，有些年轻人是他住了一年多，餐厅，他就觉得，哎，我在学校学过不同部门，我可以改去前台部吗？因为我没有每一个部门，他就想调动，对不对？他觉得，他想想想，我自己还年轻，啊、真的可以花一年两年去另外一个部门，在西沙。那我说我在学校奉献最多是，对你不一定找到最对的部门，对你不一定找到最对的部门。部门哈，部门。可是你找之前，你要知道了解自己是什么类型的人。那这个是你的准备。是。那另外来说，我说一般来说比较勤工、比较跑得快一点，就是不是每一两年转一个部门的人。我说有些同事是两年转一转，五年之后你还是一个部门的最基本的员工。是，永远都在做基本员工。对啊。那跟你在对这个餐厅你就花五年，你一定是有一个 promotion， 对吗？对对，升职升一科两科，也是。所以我说，当然每个部门大部分来说，你从外边看上去，比较好，你看到他的好，你不一定看到他还有付出的地方，是你只有看到你现在做的地方有付出的。我们很多蛮多员工还有是离开自己饭店。去其他的饭店，他就觉得新家的饭，我离开这家才是比较好的。哦，怎么会有这种心态呢？也不是在台湾，香港比较多，再多一点。我自己那个时候在学生时代，我就听到了一个老师给我的教诲，我都一直记到现在。他说，你在一个单位如果没有待过两年以上，那不是你的经历，你没有资格写在你的履历表上。对不对？可是我发现现在的年轻人有可能来到一个地方，稍微像沾酱油一样，就觉得好像是这个地方里面非常重要的员工，是这样子的讲法吗？我觉得这应该是心态的问题。我自己也觉得最少花一年半两年是比较好一点，我觉得两年才是一个最基本。那所以 Sammy 在这个部分能不能给大家一个参考？我相信在广播旁边听到有一些有可能就是餐饮从业人员，还是就是一些学生，甚至于是这些学生的父母，应该给他们一个比较正确的观念，对不对？就即使我进到这个饭店，我已经进到这个饭店了，这真的不是我想要的部门，那我要怎么办呢？我觉得是这么样的。你在一个工作的时候，当然有你是有劳累，是有困难的地方。我先前说，比方说，你做 housekeeping。你自己是比大部分的员工做 housekeeping 做得很久的。他是比较喜欢稳定的，因为他的工作的时间很稳定。可能每天是要去整理，对，早上七点多到四点多你。整理许多个房间，而且 SOP 也不会碰到客人，对不对？不会有突出的状况。比较像比较餐厅，当然比较前堂，它是比较小机会碰到客人，还会有。可是比较像我们餐厅一天就接待超过1000个客人了。你每一天都在，你阅人无数，你每一天都阅人无数。所以是看你自己本来是想他的工作是怎么类型。所以 housekeeping 这个是比较稳定的，对，时间也比较。固定，对不对？固定，对对对对。那还有其他的呢？就比如说，我现在还有其他我可以选择吗？你看我开始兴奋起来了。牛排馆，跟你一样，牛排馆要怎么样训练端牛排啦？这些餐厅已经有分别了。你做一个咖啡厅跟牛排馆已经不一样。牛排馆跟其他，比方说中餐的 fine dining， 因为一般的 fine dining， 它是你工作的时间要分开一天，就是中午可能是三个。
多小时，晚上是四个多小时，就是客人吃饭的时间你上班啦。对、嗯、那咖啡厅一般来说你可以一起住八个小时九个小时、哦、一口气做八个小时。对、嗯、那就咖啡厅你的时间比较方便哦，因为你一大早上来就是上班，可能是六点多已经有上班了、嗯、可是你到中午三点多已经就会下班了、嗯、你晚上就比较自由了。对，那转过来你去晚班，你可能是三点多才回来、嗯、你早上就比较容易安排你自己的时间。嗯，那当然就饭单里，比方说牛排馆啊、中菜的饭单里，也是你中午两三个小时，晚上四个小时五个小时，看上去是啊没有太多自由。嗯，是你是有付出的东西是比较多，可是、嗯你学的东西比较多，你就比较容易去发展再浅一点、嗯、因为一般来说再高级一点的管理他应该要求你有不同形式的餐厅的经验。刚刚其实听到 Sammy 这样讲，听众朋友其实就比较有概念了，对不对、嗯、如果是在就餐饮的部分，如果是咖啡厅还有 Fine Dining 比较好的餐厅，大家所要的服务不一样，你所学的东西就会不一样。对，对不对？虽然大家在看说我当然要一头班啦，因为这个其实他们的术语讲法就是一头班跟两头班。对对。而且我自己还蛮意外的，因为我其实对于餐饮管理还是对于饭店管理并没有很熟悉，我一直以为是以餐种在分。嗯、不是，其实是以工作时间在分、嗯、啊。宴会厅呢？宴会厅就啊，宴会厅没有自由了。宴会厅怎么忽然间？宴会厅是苦命的那一种。可是从我的经验，很有趣。嗯，喜欢做宴会厅的员工，他不喜欢转过去餐厅工作。啊？对啊。怎么会？对，那就是每个人自己喜欢什么的饮食，当然。嗯，因为时间在长一点没有自由，因为星期六星期天我们可以 、嗯、你可以一天有五个分宴。对，你不可能、啊、你不可能星期六星期天绝对不可能排休假。 对, 对, 对，可是 我觉得有部分是因为天的人他们全都是喜欢做 leader 的。为什么呢？为什么呢？我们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好的。我都以为宴会厅只要 part time 的工读生跑一跑就好了。不是的，大家宴会厅不是的，宴会厅好像在军队，好像军队管理一样的。休息一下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对，宴会厅的人喜欢做 leader。 好，来来，等一下，来直接开始。对对对，来，好，还有两段呢。好，完了，好，准备来了，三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节目现场邀请到的是台北文华东方酒店的餐饮总监 Sammy 巫志明，来跟大家聊聊他的新书《餐饮大师的管理学》。我相信出了这本书之后，全台湾100多所有关于餐饮管理的科系的这些老师上课的时候都有很好的教材可以以此为准、嗯、我们今天也很高兴请了 Sammy 来跟大家聊聊天。如果我今天想要去文华东方酒店上班，假设我想要去工作，他给大家稍微做了一个规划跟介绍。除了房务部，大家可以听到刚刚在讲房务部的工作时间都是以时间来做区分哦、嗯、还可以听到有关于咖啡厅，听到了有关于 fine dining， 比如说好的中餐厅、好的牛排馆、好的西餐厅、法国餐厅都算，对不对？对。紧接着下来是宴会厅、嗯、宴会厅大家看起来哦，好像你在吃宴会的时候意见都很多，吃宴会哦，大家都觉得说这宴会好像在办桌一样乱糟糟，其实才不是嘞。Sammy 说呢，很喜欢待在宴会厅里的人，他们其实都有当领导的特质。对。怎么说？是那你大家看到理解是宴会蛮多的 part time、嗯、可是当你有不同的宴会的时候、嗯、就是一个 captain、嗯、还是做一个分宴一个分选的 leader、嗯、那些员工你信任的是一个姗姗来的 part time、嗯、还有一点是他没有经验的、嗯、所以你一定要有很好的领导的能力、嗯、你跟他派他做什么工作、嗯、给他什么 instruction， 全都是你没有给他他就站起来。哦，你就没有给他对的指令啊。他不可以。对对对对。那还有最困难是一般的餐厅、嗯、
比方说75%以上全都是全工，那你比较容易，你可以派是全工带着一个 part time，可是现在你就因为你是一个全工带可能15 part time。 现在的状况吗？就是现在的状况大部分是怎么样，一个正职的员工要带十个 part time，可以是看什么类型呢，比方说我们一些蛮大型的婚宴啊，都外勤工作，你可以是有超过100个 part time 的，那我们当然没有50个勤工带他们呢，我不知道怎么管理跟统御啊，大家来自不一样，有的搞不好 有过端盘子的经验，有的搞不好真的都没有，对不对？所以他们就这个我们是做 briefing，跟他们解释分配工作的时候，这是一个蛮重要，你先前的安排是蛮重要的，所以就因为的人他的组织的能力是很强的。我以为我只要讲说，哎，你一个人看两桌就好了，是这样吗？是那么简单吗？就是跟帕太讲说，哎，你一个人看两桌啊，对你好一点，跟他说一个人看一桌，看两桌，他就站在旁边继续看了，没有工作。这是看着你们学，可是我讲一个人看两桌，这个是对的吗？我们的标准不可以一个人看两桌了。我们的客人比较要求比较多，所以我们最少是一个人看一桌。啊，一个人看一桌，那是有分别的。这就是有分别哦，一个人看两桌跟一个人看一桌。好，因为今天 Sammy 的这本书呢，是为了全台湾大家呢喜欢做餐饮，对于餐饮感兴趣的人写的这一本书。我觉得台湾人在面对餐饮，在还没有进到这个餐饮界的时候，都有一个迷思。这个迷思就是刚刚 Sammy 所讲的，很多人其实看到有好多人因为餐饮的关系而变成一个明星，家喻户晓的明星，可是并不知道想要变成明星，还是说想要变成一个有影响力，在餐饮界有影响力的人，并不知道要花多少功夫，对不对？我知道有好多人，好多学生，我也听到有好多妈妈跟我讲，爸爸妈妈啦，好，就比如说他们读，终于读到毕业了，然后开始打工了，打工之后就逃走了，因为没有想到会这么辛苦。我们还有学怎么管理他们的爸爸妈妈啊？怎么说呢？来讲讲听。对啊，因为我发现好多人都是逃兵，你问哦，不要，好辛苦哦，不要，父母也是，哎呦，看了好辛苦哦。其实爸爸妈妈有给他自由，我其中还蛮有印象，以前大概应该是7年8年前了。我们文化在广州开的时候，开店的时候，筹备的时候，我有想去帮他们做这个招聘，因为开学的时候你是有蛮多员工嘛。那招聘的时候，他是在因为饭店还没有嘛，他在同一所大厦有个 office， 做了很大型的，他们规划这个楼群，其中一个部分，他就是交代爸爸妈妈的。教导爸爸妈妈的，我说我从香港没有想过这个东西。教导爸爸妈妈的，跟中国跟香港不同是，中国只有一个小孩嘛，所以全都爸爸妈妈看他的儿子是一个宝贝，对吗？对。所以有时候他们还有教导他，就是爸爸妈妈觉得这个饭店比较好，我给你进去，所以。我们还有花一个时间，就是给爸爸妈妈一个很好的印象，是怎么样？他们是随随便便，就是小孩你这边觉得不太好，你住3个月半年，你可以回家了，休息一下，休息3个月才慢慢的找，是要怎么样呢？所以我们还有花一些时间，就是介绍给爸爸妈妈，我们是一个什么的饭店，因为。那时候在中国，我们文化的阶层，还只有三亚，那之后就广州了，上海跟北京也还没有，所以，蛮有些喜闻呢，爸爸妈妈还不知道，其实文化东方阶层是一个什么的阶层，所以他们对于文化东方这四个字没有概念，哪个时候？哦，所以我们还有花些时间，就是跟他解释我们其实是一个全世界有几十家饭店的一个集团。其实还蛮有趣的。我记得我那个时候30几年前，我第一次进到中国大陆，那个时候给我的感受是，好像在酒店、在饭店工作的这个人在那个年代
在中国大陆那个年代就觉得这个职业是很高尚的，是很好的，大家要抢着做的。我记得印象中我三十几年前跟着我父亲回去，回到山东去去省亲的时候，一路我们都住很好的饭店，我觉得那一些服务生还是那些都有给我一个这样子的感觉。那个时候其实跟中台湾比较起来是不一样的，跟台湾人都会认为做服务这个有没有现在的状况好一点。其实时代也是改变，嗯，我跟一个前辈说，他是很久以前在中国，也是我有一个高尚的职业，对，就一个饭店的前辈，嗯，他进去中国的饭店住了很久，那他说，对啊，几十年前我有一个 position，我可以从一千人里面选出来，可是现在不同，慢慢中国，其实中国跟香港差不多是。我那时候我自己有一个概念，就是我毕业之后我是要出来工作，我是要拿一些钱回家，嗯，所以你工作找得到多少钱，嗯，也是要我自己想的一个部分。是现在大部分的香港的年轻人他已经没有是有这个概念，嗯，他们会觉得如果我找饭店的工作，比方说现在找到一万港币，嗯，可是另外一个工作只有七千，嗯，可是他放假不可以自己选，嗯，他可能找一个七千的工作，就去七千了，因为他觉得星期六星期天我不可以跟朋友一起去了，星期六星期天做饭店怎么可能会放假呢？啊，这个是一个 common sense 不是吗？就像我以前在做记者，我都不觉得我有周休二日，所以他觉得 lifestyle 比较重要，就是这么想。lifestyle 而且是 freestyle， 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台湾有这样子的状况吗？有，也有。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这不是 lifestyle， 这是 freestyle。怎么会做服务业？这个是基本的 common sense 啊。所以他们就想，哎，毕业之后，有些同学，有些中学的同学，星期六、星期天是 birthday， 没骗他，可不可以过去？所以他就不会啊。星期六、星期天，他们的同学可以来饭店啊，来升级。还有些员工他。他是表现很好，做了一年多两年，我们跟他说你可以做长工吗？他说不行，我做长工我就没有自由。他就要 part time， 对不对？他一直都要、啊、always 都要 part time。对、啊。可是这个价格差很多、啊。做两年，可是他表现很好的。可是这个价钱差很多哎、欸，薪水差很多、啊。所以现在的年轻人钱、啊、有些年轻人、啊、来来来这更重要，因为爸妈会养，是不是？还是他们只是来玩耍的？不是，觉得爸妈会，他们不缺钱、啊。如果他表现不好。你们不会开口吗？对啊，有些他是有潜力的哦。他们工作的，我知道很多年轻人，他们其实爸妈还会有给零用钱，就是他工作了，爸妈还是给零用钱，所以对他来说，可是他没有工作，他还是有钱啊。可是我觉得台湾的这个太奇怪了。我们那个时候找男神卡卡来讲，美国在美国欧美，他们都是毕业之后就搬走了。父母不会给他们买房子，父母不会给他们零用钱，父母根本就独立呢。可是我现在有朋友，他们已经结婚的，他爸妈还是给他零用钱啊。好，来吧，所以说我们薪水那么低，但他还是可以买名牌包，就很坏。而且手机还可以买比我们更好。这么多，为什么？来，好，最后一段了，5分钟。最后一段了，哎，不行，第二集不能讲 OK， 第二集要继续讲。好，想听 OK 哦。啊、哦，我也好想听 OK 啊，来来来来来，来喽。3、2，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节目现场邀请到的是台北文华东方酒店的餐饮部的总监，我们邀请到的是 Sammy 吴志明，来跟大家聊聊他的新书，在四块玉所出版的《餐饮大师的管理学》。哎，这个管理学里面有很多东西哈，我们今天都还没有讲到，我们今天什么都没有讲到，我们今天只是稍微讲了一下 Sammy 20几年来的经验所看到的。跟着他，不管是他提拔的后辈，还是他所看到的前辈，还是跟他的平辈，大家工作相处的一些状态，还有目前为止台湾餐饮界服务业的这一块的现状。我 Sammy 其实刚才在广告的时候讲了一个例子，我希望这个例子能够讲给大家听。我真的很吃惊，我跟 Sammy 是一样的一种人，就是我自己去工作的时候，我都设定我要赚多少钱，钱很重要嘛，对不对？然后我还要设定说多少年之后，我可能我还要再往上，我要努力。好，或许没有设定，可是我一定要努力，我一定要努力到我的主管都看到我。好，然后我要一路就一步一步一步爬上去，因为都是没有背景的人，你一定都是这样走。那可是看起来现在的年轻人对于爬上去这件事没有很多概念，对于钱的多寡也没有很多概念，对他们来讲，
该 Sammy 讲的是 lifestyle， 我讲的是 freestyle， 对不对？他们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比如说你说你们看中，其实有部分的年轻人是怎么样，他觉得选工作第一他没有压力，他不是有给钱回去爸爸妈妈，不同我开始工作的时候、嗯、我一定有觉得补业之后一定有给钱给家人嘛、嗯、所以当然我赚了钱就要给我爸妈，所以自己可以找的都多少钱、嗯、当然对我来说是重要、嗯、那我知道你需要找多一点钱，对于你的工作当然有要求、嗯、所以如果是父母星期六星期天有上班当然是需要、嗯、那你不喜欢怎么样去找一个比较轻松的钱少一点，当然那你就自己少一点钱，可是现在的年轻人我觉得香港债比较严重，台湾也有，台湾对不对？台湾也有、嗯、那他们比较选就是我找一个工作星期六星期天可以放假的，因为星期六星期天大部分就其他行业的同学他们一般拿休息拿两天出来一起出来玩，对，所以那他们就选这些东西。那另外来说爸爸妈妈，有些爸爸妈妈觉得、哎、为什么我的儿子我的女儿晚上十一点多还没有下班，危险、嗯、为什么就觉得好危险，对啊所以就觉得哎，这个行业你改其他的工作会比较好。好奇怪哦，如果要是我的话做餐饮业本来就是这样，而且服务业本来就是这样子，就比如说大家会认为说嫁给宝师傅很棒，宝师傅每天都在煮爱妻料理给我吃、嗯、可是大家知道宝师傅在上班的时候都是你要吃饭的时候厨师就开始忙，所以他们并没有正常吃饭的时间跟正常上下班的时间，厨师也是内场外场都是啊，是所以从事这一行的这个是最基本最基本的 common sense、嗯、可是很显然大家现在不要这样子，大家要有一个自由的时间，然后宁可是啪啪也不愿意变成正职，只是要一个他自己的自由。对，我们有员工是就留两年以上part time、嗯、他表现很好、part time 做两年很还算 很厉害、欸、我们找他两片三片、哎、你可以卷这个境界，他说不需要，我觉得喜欢比较自由哪一天我比较放假我就不来是不是 Sammy 你们给的钱太少呢？其实已经不少了其实已经不少了，境界已经比他现在找的一定比较多，他一定少啊，他那是以小时计当然少了、嗯、是不 是, 是、啊、而且保障也不一样，他们不还有有些人看不懂另外的福利、嗯、你们是part time 跟 full time 福利是完全不一 样的，对对对对。呵呵，我问你 part time 可以去你们员工餐厅吃饭吗？也是、哦、也可以也是因为 Sammy 有在讲Sammy 有在讲说他二十几年前入行的时候在选他要的工作就一定要看他的员工餐，我觉得这一点很有趣，年轻的神这东西就是怎么样有员工餐很难吃的吗？在饭店里有难吃的吗？有 真的还假的？可是大部分很简单，你每天不用钱每天去你就不觉得那是好的，嗯，我、哦、因为是免费的不会珍惜，对不对？我们曾经有一段时间在中环香港文化的时候、嗯、就是怎么样，他们就装修关掉两个月、嗯、那他们就记得去外面找去外面吃多贵，嗯，你还不是好事所以他们记号就 value 新加的员工发达了立刻就不一样，对、啊、不过我知道当你的关节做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你应该每一个餐厅你都可以吃，对不对？ Yes, 对，是不是？所以这个也是立定志向的一种方法也是 Sammy, 也是我这样讲对不对？我们的时间到了，谢谢 Sammy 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他下次会再来聊天哦，谢谢大家，要去四块玉找这本书餐饮大师的管理学，谢谢，下次再来，谢谢，拜拜，好的，拜拜